健康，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健康好朋友林官。讲到健康，最近天气变冷了，你会发现酷酷少的人真的越来越多。那这个我们常常讲，疑心惊底少，中破塞惊假到，为什么呢？因为温度温差也可能酷酷少，空气污染也可能酷酷少，胃食道逆流也可能酷酷少，然后有各种感染跟肺部的疾病也可能酷酷少，酷酷少到底要怎么样来调养呢？待会这一节健康好生活都要一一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朋友们一起分享的有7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刘伯文医生，大家好。再来是家医科的医生好朋友王建宇医生，大家好。再来是中医的医生好朋友周伟伦医生，各位大家好。再来是急诊室的医生好朋友徐克强医生，大家好。再来是我们的艺人好朋友妹，嗨，大家好。再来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阿芳老师，嗨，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黄景龙师傅，大家好。好，先问一下这个刘医师，你是耳鼻喉科的医生，这个鼻子过敏的或者酷酷少的，常常一酷酷少就直觉反应，好像可以看一下耳鼻喉科。对，其实我们那个疑心给它低烧啊，这个有时候我们看到这个，尤其是我们最怕是外面开业医转过来的，外面开业医其实他已经吃一堆药了，吃到最后没有效哈，你去大医院去看了，有时候吃1、2月的药。我们先看看，其实说我们医生在看一个病人咳嗽，我们会分一个叫急性、什么慢性跟亚急性哈。各位先看一下，可能现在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开始咳嗽，可以看对好，我是属于多久时间的哈？如果是3个礼拜以内，我们叫急性哈，大概很多是跟我们感冒还是有关系啦。你就一般感冒啦，急性支气管发炎啦，好或者急性鼻窦炎，鼻窦会倒流，所以引起喉咙咳嗽，或者是一些过敏性鼻炎都会。那我们一看看亚急性，大概就是3到8周这段期叫亚急性啊，那可能就合并细菌感染，也一样哮吼、哮喘，或者是一些感染后造成咳嗽。当然最麻烦是慢性，很多人找医生看到就看了半天，大于8周、2月以上的才叫慢性哈。那可能大概一定是身体里面有什么特别状况哈，这个要特别的小心。譬如说慢性咽喉炎啦，或是胃酸、胃食道逆流，这我们也常碰到哈，或者喉部的肿瘤，或者肺啊积水，甚至说我肾脏、心脏衰竭、肺水肿，或者说慢性支气管炎，最怕什么肺结核之类的哈。那这些来讲，不管是属于哪一类，医生要抽丝剥茧找出你咳嗽的原因哈。一般我们大概就是开个止咳药，可是常常病人不是那么单纯哈。我碰过比较一个特殊的案例，比较棘手的案例，我印象很深刻。那位的患者哈，他40多岁，他来找我们已经外面看了大概你知道将近半年了。半年的咳嗽，他说他已经甚至还去看神经科，他可能忧郁症哈，晚上咳到最后来，老公就把他就是你要到隔壁睡，他心情非常差。不过重点是他也喜欢唱歌，可是他后来发现，烧瞎了，那也不对咯哈。好，后来外面给他说，你可能声带长茧啊，又咳嗽，咳到声带长茧。那后来到医院来找我们检查的时候，其实我们给他照 X 光片，肺部没问题啊，没什么问题，很奇怪哈。那可是有点烧瞎，我们就给他做过内视镜看一下。我们这个声带是2边啊。如果各位我们知道在讲话的时候呢，你唱歌这个声带有2片的声带哈，这个声带的肌肉是很漂亮的。那问题是我们在看他这个内视镜说，奇怪，一边的声带有长个小颗的凸起哈，长在里面。那这小颗凸起来讲，我们医生一定是化验嘛。后来就今天说，做一个喉的一个显微的一次手术哈，我们把那个肿瘤就化验出去，我们认为是息肉。化验报告出来，居然是结核菌感染。你知道我们很少碰到就结核菌，大家听过肺结核，可是这个肺结核呢，我们在肺里面去，可能照 X 光看得到。可是有些结核菌是它全身跑，结果呢，这个结核菌来讲，好死不死，它就长在这个地方，而且长了一小颗，就躲在那个声带里面的角落，好，造成它每天咳嗽。比较麻烦是这种咳嗽，它生这个结核菌，它出来还是会传染给家人啊。他们家有一个2岁的小朋友，他第一个就担心了，但因为这个结核菌诊断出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用大概将近6个月到9个月的抗结核菌的药物了哈。那后来还好，就他的先生、他的小孩，整个到医院来检查，我们给他化验所有的痰，后来还好是没有这个结核菌。所以我提醒大家说，其实我们咳嗽的原因太多了。如果像我们刚刚讲的结核菌案例，光吃止咳药完全没有效。你如果拖下去的话，可能全身结核或家里都会结核，所以还是要找医生仔细诊断啦。那问一下王医师，最近天气变凉了，温差也变得大了，酷酷少的案例就增加很多。台湾有叫 Q4 行情哦，到了第4季大概百业齐发。那在我们基层医疗，光看感冒真的就是非常的多。那这个跟天气变化有关。我先讲个案例哈，基本上我们遇到很多，这个是一个女生，年轻的女生，在30多岁，她一直咳嗽。那我们当中刚才其实刘医师有提到，咳嗽多久？4个礼拜。这中间呢，有时候有痰，有时候没痰，有时候痰有点黄，有时候又有点不黄。他有时候有点黄就去看医生，那吃了2、3天药就好了。可能后来过不久又开始咳。那病人想说他以前有过敏，
他生的小孩子也有过敏，想说这应该是过敏咳。那先给大家一个板子来看，刚刚有提到说咳嗽、感冒咳、过敏咳，傻分不清楚。病人讲说，他应该是过敏咳，应该什么时好时坏。有时候是又流鼻水，痰又有时候黄，有时候白，可能跟感染不一样，因为病人可能有些概念，当你咳嗽超过2个礼拜没好，他就寻求其他的一些医疗，会担心什么肺结核，就会跑到我们诊所照 X 光。那我们 X 光一照，它的片子其实没有很特殊，它没有肺炎，支气管炎一点点，可是这样的形状一看，有点像一个什么感染呢？像霉浆菌感染。其实这种霉浆菌感染在我们临床上面常会看到。那一般来说，你去大医院可以抽血做霉浆菌的检查。那我们在基层我们不抽血，我们是看他的咳嗽的样子，再决定那个 X 光，就判断是霉浆菌感染，给霉浆菌的药，先给个3天，病人回诊好一半，再给个4天，病人就好了。所以说很多病其实人家说咳嗽这个病。医生考验在哪里？是很怕病人没耐心，因为我在临床上面常看到很多病人看这个医生看了2次没好啊，觉得医生高北哈换下一个，下一个呢看了2次北哈再换下一个，所以这样的结果医生就不知道你的问题到底在哪里。所以我常跟病人讲，如果你同一个咳嗽看一个医生看了3次。没有好，我告诉你，医生比你还紧张。真的。那问一下徐医师哦，徐医师是急诊室的医师哦，真的有一些人咳到很不舒服的时候，常常第一时间就想到挂急诊。最近是碰到一个刚好就是从基层诊所转来的一个病人啊，他是一个大概80岁左右的阿嬷，他是住在安养机构，他只有1个人，他没有家属，他是由这个安养机构的这个陪伴员带着来。这个病人是平常其实都还好，他是可以自理的，但最近就是一样咳嗽，大概3、5天了，然后咳，那特别严重的情况是在夜间，他没有办法躺下来睡觉。这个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表征啊！我相信一般诊所医生都知道，你咳嗽，但是咳到晚上躺下来会喘这件事情，就要想到，搞不好根本不是什么支气管啊、过敏啊、耳鼻喉的问题，要想到心脏的问题。所以这个时候他会把它转来我们急诊，其实是有这样子的考量。那我们就要考虑，他是不是一个其实根本就是一个急性心脏衰竭造成的一个咳嗽。那我们就给他做相关 X 光片啊，还有血液的检查，确实发现它是一个急性的心脏衰竭。那给一些利尿剂啊，相对应的一些支气管血管扩张的药物，那他就朝向好的地方走。当然，我们还是收给心脏科去做进一步的检查，那给他相对应的治疗。所以就等于改善他心脏衰竭的处境。那结果症状上，在咳嗽的部分就改善了。所以刚才讲医心给他抵上，就是造成咳嗽是一个结果，然而原因爸快。咳嗽其实本身是一个症状而已，但是它到底真正的疾病是什么？我们是要抓那个病因。对。那接下来我们阿芳老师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老师今天要分享大家做的是珊瑚丸子。对，我想把这个维生素 A 的摄取当成我今天这个料理的主轴，所以用胡萝卜，等会要做鲜肉丸子。可是我这个菜色的原始发想是来自于。这个季节很适合，因为想说吃点热热的，就是在丸子汤里面有一个冬菜丸子。然后等会我要把这个季节好吃的冬菜呢，我们把它跟胡萝卜做丸子。好，那这个冬菜直接把它切碎。我洗干净，没有要先洗，因为你做腌制的时候，那个买在菜市场的杂货店啊、超市，还有卖小袋或小罐装的那个冬菜，可能潮汕人他在煮鱼丸汤的时候就放一点。那其实要先洗过，把那个可能。腌制过的还有沙子啊，有多元，把它洗一下，然后呢拧干之后把它切碎。好。那我要做丸子之前，我先把汤来爆香哈，让它可以沸腾滚起来，等着我们。好，所以这是一个在家里面其实是很容易上手的一个快手的汤锅。好，那现在可以从冷油的时候呢，我就开始把这个虾米爆香。对。那今天爆虾米的时候，同步我放一点点的细葱花，然后先爆的是虾米。那今天还准备了干香菇、绞肉。那今天的珊瑚基本上是借胡萝卜，而且这条胡萝卜它不是生的模泥。我们说我自己个人也很不爱吃胡萝卜，真的，因为我觉得胡萝卜如果没有煮透，它其实生味还蛮浓的。那我要做丸子，它。蒸熟了之后，我们在妈妈煮饭的时候，你可以用电锅，可以改一吹，然后蒸完之后呢，它热热的，你拿那个家里那个水果叉，就一直按它，就可以按成泥。可是这个时候你拿来吃，它就变甜味了。那等会打在肉里面呢，
冬菜有咸香，然后再加上它的甜味，还有我们要它的营养成分。所以这是熟的蒸熟的胡萝卜。对，胡萝卜对。因为我今天刻意切成小细的这个葱花，从冷油开始爆，它就可以把葱爆得很干很香。然后呢，开始闻到香味了之后，我们就把香菇丝。好，所以接着下来要爆的是香菇丝。好，今天除了肉丸子之外，老师搭配了这个菠菜，然后也搭配了一点粉丝。那跟菠菜，其实菠菜是我们蔬菜里面含这个胡萝卜素，就是维生素 A 是很丰富的。对，好，那我现在呢，香菇也爆香了之后，整个香气很足够了，你就可以把大量你等会要当汤的热水往锅子里来冲。好，然后我们让它盖起来去煮这个汤。然后呢，我们现在准备来做这个丸子的部分。那首先我在这里面呢，因为冬菜会有咸味，对，所以你只能择其，比如说我今天放一点鱼露，那我就不放盐了。然后呢，再来我们的香油，好，一点点的香油，少量的鱼露，然后我在里面放上一点姜泥，还有再来放一颗蛋。哦。今天多少肉对1颗蛋？我这边有12两，就450克的肉。好，绞肉。然后你可以看到目视我们那个红萝卜，妈妈你虽然想要孩子多吃一点这种很营养的蔬菜，然后肉是孩子喜欢的，可是你不要放过头。好，今天这样的量，通常胡萝卜只占1/4就足够了哈。在超市买，你就直接挑瘦一点的细绞肉就可以了。那因为我们打了蛋，你不用担心说它会柴色，不会。好，而且现在所有的调味料哦，跟这个绞肉的粘性立刻打出来，可以看到刚刚稀稀水水的，对，可是现在粘性出来了。再来，我们把我们的冬菜末把它放进来，那这个就是这个丸子里面姜酱，对，咸味的来源。而且这个丸子咀嚼之后，应该也会有一点冬菜的口感。会，尤其是冬菜哦。我们讲说，既然名词冬菜，其实应该说它是一个很经典的一个腌制菜，就跟梅干菜一样。那它用的是冬天的一些盛产的白菜啦，也有人是用那个大株的青江菜啊。每个地方加工用的这个素材不一样。但是基本上就是冬天盛产的这些菜色，然后去腌制起来很香的一种这个风味，这个调味料。好，然后我现在把它放进来，粘性出来了，我们准备要拌这个胡萝卜。这个时候我在这里面下1汤匙左右的一个太白粉。哎，为什么太白粉要下在胡萝卜的前面？因为我现在和上肉，我再把那个红萝卜泥放进来的时候，它就会被粘住。对哦，所以你会发现，同样做肉丸子，同样下材料，工序很重要。对，先太白粉，那后面才是胡萝卜泥。对，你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这个肉泥，它已经呈现可以扒锅的一个，就是扒在盆子上，所以它就扒住胡萝卜了。对，吐气的末端听那个声音。是不是我咳太久，咳了2个礼拜，咳出气喘？不是，你是因为你气喘才咳了2个礼拜。阿伯吃东西又失智，他也不会讲。我们知道讲，那吃他们呛到进去，他吸到进去了，做那个支气管镜，做完之后垂直接头刀了。所以其实这样子加长也是很快，很快啊！你一方面高汤，我现在闻到香味，让它滚了；一方面，其实这个肉丸子就现打就现好。好，然后进来之后，如果第一次做的朋友，你还不习惯的话，你不知道说等会它会不会好吃，那没关系，你可以在后面补一点点的粉料，稍微补足一点，是可以接受的。而且你的成功率也会比较高，很高，它会让它定型。对，好，然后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丸子呢，稍微的料准备好，然后我戴上手套。所以其实肉丸子你就直接在滚烫的汤中让它煮。对，然后我带上来之后哈，我们先把这些肉泥打一下。这个跟打狮子头是同一个逻辑。打实，把它的空气打掉。打掉。那待会的丸子会更结实。对。而且因为我们并没有经过油炸的过程，所以打一点空气掉更重要。那换而言之，就是如果在冬天我们家里吃锅的时候，妈妈也可以做这样一盆的这个
这个肉泥哈，它就很适合各种冬天的火锅锅物里头做。而且以你这个小丸子来讲，它其实熟也会熟的比较快。对，它像贡丸一样大而已。好。那我们煮这个肉丸子哦，May也分享哦，最近天气一变温哦，立刻感冒酷酷少嘛。对，其实刚才听到那个刘医师在讲说酷酷少的时候，我喉咙超痒的，因为。我就在前2个多月前，我就是有感冒的症状，然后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就是什么发烧，我就只有咳嗽，然后一点点流鼻水，然后跟微微的痰，然后我就去看医生，因为我怕传给小孩，然后不是耳鼻喉科最常就叫我们不知道在含什么东西嘛，因为蒸汽嘛，然后药吃完之后，鼻水也没有了，痰也还好。但就剩咳嗽，但是我有听过医生讲说，你所有的感冒症状最慢好的就是咳嗽。好，那我想说，那反正我其他症状都好了，我就只剩下咳嗽，我也就没有再回诊。然后就觉得奇怪，为什么这咳嗽已经2个月我都没有好？然后那个咳是，我早上起来我就会忽然干咳，咳到会干呕。也有那种咳到最后打喷嚏，我想说，我到底是哪一个环节有问题？是我年纪大了，还是我到底是有什么样的慢性病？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好不舒服哦，不知道是空气的关系，还是我肺有问题。我就不知道为什么感冒到最后，以前就只是慢慢咳嗽就慢慢好了，可是现在不是这样，现在就是咳，然后越咳越严重。不过同一时间，阿芳老师的丸子对，可以看到，现在我们慢慢放下来之后，你要把火力转到中火，就是说。刚开始我们的汤要沸腾，然后你慢慢下，它的温度是会下来的。可是你在煮丸子的时候，你不要去转那个猛火，然后也不要去盖子的火，这样子慢慢的去煮，煮到它的丸子会浮上来，慢慢的都浮上来，然后你可以去推动它，这所有的丸子它大概就一颗一颗。像这样子，好，然后我们利用这还在最后煮到全熟的阶段，可以做汤头的调整，好。刚刚的味道是在丸子里面有它基本的味道，那你外面的汤头的味道不要调的比丸子的味道重，就是要轻一点、淡一点的风味，好，然后呢？所以你调了少量的鱼露，对，好，然后一点点的这个胡椒粉先摆进来，好，然后今天我希望的是可以摄取比较丰富的维生素 A，所以呢可以看到我把这个季节的绿叶蔬菜，像菠菜啊，好就可以放进来，而且菠菜比较涩，那它搭配丸子的肉，那就比较平衡了，对，然后会比较润口，然后再来。在家里面妈妈煮这样一锅的时候，你刚刚呢可以把我们的什么粉丝，在汤滚的时候先稍微烫一下，捞出来放在碗里面。每个人的碗里面，妈妈你就把那个碗底打一点点的细粉，然后呢就把热丸子汤放进来，那基本上这样子就可以大功告成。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这真的还蛮适合台湾全部的人。你说为什么全部的人？因为还真的有一些人，他没有感冒，没有细菌，没有病毒，他就是咳嗽咳不好。那还真的有一些人，他像刘医师说的3个月、半年，不是，他可以咳3年，都还没有好。那我有个病人是，她是65岁一个妈妈，然后她就来，她就说我咳嗽咳到漏尿。我说，咳到漏尿的话，2个一起处理吗？并不是，因为咳嗽咳到漏尿，她是因为她说我已经咳到有腹肌了。那我说多久呢？她说3年。我说3年没有好，她说因为去检查，她也还真的能咳，咳到。肺部检查 X 光都没有任何问题，可是咳嗽就是不会好，遇东风就咳，要么就不咳，咳到天崩地裂，流泪满面，他还是咳。那我们就是用一方法问他说：“妈妈你怎么办？”那我们给他治疗的时候就用润肺化痰，还有舒缓他的气管。那我们刚才讲的妈妈的例子就是咳到漏尿，还有腹肌，是为什么呢？他就是因为是风咳。我们所谓风咳就是他咳嗽来得很快，他咽喉很痒，他没有痰，没有细菌病毒了。但是你会看到，我刚刚好像有语病，说周医师，你刚才不是说病愈很快吗？事实上，它因为现在空气中有一些 PM2.5，还有甲醛，容易会影响到呼吸道的一个过敏，所以其实会影响到一个咽喉的一个疾病产生。所以风咳也没有像我们想那么快好了。然后风咳是一种问题，然后第二，在中医会讲到一个寒咳跟热咳。所谓寒咳就是它是天气冷热湿度
气温的变化，他咳嗽声音很重，我们需要听音辨位。我们有时候听到病人的咳嗽是痰很多，有呼噜呼噜的泡沫声，我们知道说他流的鼻涕是白色的，头痛没有汗，我们说黑楼其拎扫，拎扫在季节变化的时候会有拎扫。那第三种是热咳，热咳就不一样了，它一定有事件变化。这个病人因为劳损，他工作压力很大，没有感冒，没有发炎，他喉咙开始非常痛，失声或是咳嗽很频繁，喉咙很干痛，但是他的痰是黄色，还有鼻涕是黄色，这是热咳，这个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如果说用这个现代营养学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呼吸道黏膜从鼻腔到咽喉到肺泡哈。里面的营养素好几个是跟它的这个呼吸道健全是有关系的，例如维生素 A、贝塔胡萝卜素、锌或Omega-3脂肪酸。我特别强调维生素 A 的问题，好像阿芳老师很厉害，他把这个胡萝卜好，你知道我们现在帮很多人验血，其实现代人非常容易缺维生素 A。我们常讲维生素 A 也许会中毒，但是各位放心，你们很容易不够。结果呢，我们大概因为很多人看到胡萝卜不想吃，南瓜也不喜欢吃，红橙地瓜那里面都含贝塔胡萝卜素的，哈，都吃得少。这个维生素 A 来讲呢，在有些动物的内脏、肝脏里面特别高，可是我就不是很建议大家吃这种动物的肝脏，因为怕毒素的问题，哈。所以我们从这蔬菜水果里面呢，摄取贝塔胡萝卜素，它会转换成维生素 A， 对我们整个呼吸道黏膜保护是非常重要，哈。不过我特别提醒大家，就是说我们讲咳嗽，如果你们家呢有些老人家，哈。他有点失智的现象，那咳嗽要特别注意一下，因为他不会表达，他咳了半天你就看医生，也许就是一般的说当做支气管炎。好，我碰过个案例是这样的，这个老先生他是有点失智的现象，那因为他就是断断续续咳嗽，在外面之后看很久了哈，那后来转到我们这来看的时候，其实我们照 X 光看右边的肺有点那个白白的肺青，我们叫肺浸润哈，浸润的，我们觉得好像有点发炎，当然这一定是用抗生素治疗，吃2礼拜之后回来再看，奇怪那个浸润好像越来越严重，好不对，我们还是找那个胸腔内科看一下，胸腔内科看看说阿伯年纪大哈，还是要小心哈。后来他们就给人家属沟通之后啊，那会不会有什么长肿瘤之类的？他们就做那个支气管镜，做完之后垂了节头刀了。好，后他们照支气管镜看到就跑那个肺的右边那个支气管下去，怎么看到一个东西夹出来，还以为是肿瘤，刚以为是肿瘤，夹要切片，不对啊，那夹得碎碎，就把它整个清出来，放在仔细看是一个花生。那这个成阿伯吃东西又失智，他也不会讲。我们知道讲那吃呛到进去了，它吸到进去了。所以我们异物的这个会造成我们常常有奇奇怪怪的案例。他咳嗽咳了2、3个月了，他也摸到一个脖子有一个淋巴结，然后我说要照个 X 光，他那个肺的一边就看到2颗肿瘤。甲醛它很特别，是0.1以上，你就会被刺激到，甚至诱发气喘、过敏、眼睛流泪。初步的一些异物吸入，可能 X 光不见得好看，因为透光性不见得 OK。但是我们如果看到肺气润严重的话，确实会考验异物的状况。那问一下徐医师哦，我们每次看那个宫廷剧或者古装剧哦，常常演着演着，你就会发现某些王妃啊，咳着咳着就咳出血来了。那咳出血到底是戏剧效果，还是真的咳到很严重的，有可能有出血的状态？这个咳血本身也是一个症状，那它也代表很多种疾病，但就是量其实很重要。一般我们如果很用力的咳，像刚刚不管是风咳啊、过敏咳，你现在开始莫名其妙很用力的咳，有时候稍微喉咙黏膜破裂啊，也会稍微有一点点带一点点血丝。但这个我想大家应该自己就知道，这不用大惊小怪。那第二个就是咳很久之后，开始慢慢带有粉红色的痰，那这种可能就要担心一些像肺结核啊，或一些慢性感染的问题。那我们最怕还是一种叫做支气管扩张症这种病，它其实这个病是很多疾病到最后走向的一个结果哈，那它有可能是一些遗传也好啊，或是慢性的一些感染也好，或是有的时候它是一个免疫的一个不协调，有些是免疫稍微比较弱的病人，他到后来情况会变得越来越严重。好，那我自己就有一个案子哈，他是一个大概60多岁的一个算是妇人啊，他就夜晚来，就是说我其实都在你们这边看，好，但是我这个咳血越来越厉害啊。好，那原本我大概都门诊都有开胸腔科，大部分支气管扩张症病人他自己都有一些止血药，他觉得咳血是很正常，但是这一类病人，其实医生都会告诉他，你要用饭碗的量来算血量。那饭碗一般的饭碗大概180左右，那半碗就差不多是100 cc， 90、100。好，那他说他大概已经1/3碗血，
然后他又来看急诊。我们通常以咳血的量来算的话，如果24小时之内超过300cc，这个就叫做大量咳血，那有可能就要做支气管镜进去找到那个地方去做止血。因为支气管扩张症它有个特性，就是因为它是一个慢性的疾病，慢慢造成，它有某些部分组织它会有一些新生的血管，它这个新生血管它不是普通的微血管。它是一些小的动脉，所以一旦你把这个上面的一些小的结痂咳破之后，就开始用喷的。那我们怕的就是这个喷出来的血会把它肺整个淹掉啊。那所以这个病人来之后，我们一开始就赶快给他用比较大剂量的止血针，然后给他用氧气，然后先让他休息，然后甚至给他一点点的镇静药物，就是你不要再咳了。好像我们有的时候有一些比较强效的一个止咳药，其实就是有一点让它镇静下，你不要再用力去把那个可能已经结痂的小动脉的地方再咳破。然后之后他说，还不错啊，治疗之后差不多了，过2-3个小时报告出来说，你血红素也都还正常哈，虽然说你说咳的这个量有到那个程度，但是好像也还好。他说他想回去了，我说不行，这个你一定得住院，还是做再一次检查。他说我很多次了，就是很坚持要回家。那后来再过1-2个小时后，当然我们就不把他点滴，他也没办法走，就跟他僵持一下，过1-2个小时就开始喷血哦，他就突然一个大咳之后开始喷血，那我们赶快把他拖到急救区，因为那个时候血氧浓度就掉，那赶快给他做支气管插管的一个治疗，就维持他某一边肺部的血氧供氧，然后赶快找胸腔科紧急做支气管镜进去止血。那很多人咳嗽了一段期间之后，他就会来找医生。那我先讲个案例，有个30多岁的女生，她第一次来看诊就跟医生，我咳了2个礼拜，要照 X 光。我说为什么？我担心肺部长东西。现在病人都很有概念，就一照 X 光正常。那我说我们可不可以挑出来先来问诊？问完诊，她这2个礼拜怎么咳？再做理学检查。然后理学检查你会发现，因为她早上来，我们把那个听诊器从后面一听，吸气吐气，吐气的末端听到个声音，咻咻，你这个声音你有听过吗？有，最近这几天有听到。我说这个就叫气喘。他说可是我以前都没有啊，是不是我咳太久，咳了2个礼拜，咳出气喘？我说不是，你是因为你气喘才咳了2个礼拜啊。所以医生加地少，贵宾少，黑菇少，这是我们闽南讲的黑菇。那这个黑菇少很麻烦，你要针对菇较歹抓啦。有的人就讲，我细汉拢无黑菇，是安怎今麦笨了做黑菇？所以每个人都会讲这个问题，说我都跟你讲，人生都有第一次。当你开始第一次之后，你要告诉你一定会有第2次。那这个个案好玩的地方是，当你把他这个问题处理好之后，过了2-3年，他生小孩了。小孩子带来看的时候，我先讲，过敏的娘会生出过敏的小孩。对，他过敏的小孩会从过敏3部曲，然后再大一点之后，你就会听到他可能会开始气喘。医生，你卖给他拍就衰，卖给他纠缠，这种代志一定没发生。我告诉你，等到孩子3岁的时候，有一天报来，王医师，我真的听到那个 HU 的声音了呢。我说就是开始，但是给他一个观念，5岁之前小朋友发生这个问题，我们不下气喘的诊断，他的支气管比较敏感，有支气管发炎，开始好好处理，甚至中医还有调养，甚至打流感预防针，或许可以把这以后他真的第一次气喘的发作给延后。所以我们告诉他一个观念。如果真的是感冒，我告诉你，喝水、吃药都会好。我们医生就是看那种感冒9咳不语，才需要耳鼻喉科加一科急诊或中医一起来处理。好，那接下来我们龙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师傅今天要分享的是米香虾球。对，今天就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虾球，因为可能就虾子大家家里做，可能就是说需要它弹牙。那其实一般来讲，你买的虾子如果没有放硼砂的话，它吃起来是不会弹牙，所以我跟大家分享一下，说怎么让这个吃起来会比较 Q 弹的口感。我是买整只的那个大草虾，把它剪成2段或3段，然后里面第一个一定要放盐巴，去完肠泥之后放盐巴，对，盐巴大概这边10支的量大概是差不多1/2小匙就够了，盐巴不要太多哈。然后呢，再就是说1颗的蛋白要放进去，放蛋白进去打，然后打到那个整个蛋白被虾仁吸收完之后。还要再放1小匙的那个太白粉，待会吃起来就非常的这个 Q 弹。那这样子要腌多久？其实大概腌差不多半个小时就够了。好，所以先放一点少量的盐巴调味，然后这个蛋白是，那再来是少量的太白粉。太白粉对哈，那其实你会觉得虾球怎么虾肉有点黑黑的，那是很正常。如果你买的太白的话，那个就不是很正常。好，对，好，那我这已经腌好的虾子。直接放到锅子里面。好。
锅热油，那我们把腌好的这个虾球进锅里头，稍微让它煎香一下。对。那我们煎它的同时，今天搭配的这个配菜有芦笋，对，那这个菇，红喜菇，对，还有这个非常好植化素的这个红黄甜椒，这2样东西就可以了。那今天还有蜜汤，也叫锅巴啦，这也叫锅巴，对。但是一般来讲，锅巴的话，你那个饭下面那个超会搭那个干掉那个不好吃，对。一般来讲，要像这种的锅巴吃起来口感会比较好。那我这虾子你看已经稍微有一点这个 Q 弹了哈，那旁边的一些这个空档的地方啊，来给它放一个蒜末，对，辣椒末先下去炒一下哈，蒜跟辣椒，对，然后还有这个红甜椒，对，红黄甜椒都可以先下去哈，对，因为这个需要一点油脂哈，然后就可以拌炒在一起。哦，对，先给它拌炒。现在香料的蒜香已经出来了。对，而且可以看一下这虾球是非常漂亮哦，已经有那个有点像开花的感觉了哈。那这个时候呢，来，我把这像刚这个红喜菇啊，给它放进来，红喜菇哈。那我这边大概用一个水焖法来做这些料理哈，来，芦笋绿色的芦笋放进来，好，那我这边大概有差不多150cc 的水。哦，那里面已经有调了1大匙的米酒跟那个1小匙的那个盐巴，哦，这时候是要把它盖起来，把芦笋这些把它做一个焖熟的动作。通常要焖多久？大概焖超过30秒就可以了。好，对。那焖它的同时，你要分享一下这个蜜汤锅巴怎么做？对，这个其实是去那个传统市场买，你可以买到那个整块的干的锅巴，但是你一般都是用炸的，大家在家里不要去炸，我跟你讲，你们就是用那个平底锅，稍微加油加多一点点，用煎的就可以了，煎到2面金黄。我们待会那个有酱汁下去的时候，它那个挂上酱汁之后，它会稍微有点软化，就吃起来会非常的好吃。好，大概烧30秒，不要太久哈。你可以看一下整个这个菇类啊，还有芦笋的颜色都非常的漂亮哈。而且这个也是快速料理。对，非常的快哈。那再来呢，因为这个酱汁我稍微让它这个酱汁可以扒在这些所有的食材上面，所以呢，差不多1小汤匙的这个太白粉，然后稍微拌一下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来上菜哦。台湾很特别，是属于比较湿气比较重的，很多人都久咳不愈。那有人咳到呢，他咳嗽快好了，居然还要来中医治3个月。然后我讲一个病人的例子，是一个他本来是在一个非常大的药厂，因为你知道有些是专门做男性功能的药厂，在台湾是非常红的。他是走西医路线，他从来不吃中药的一个女生，大概35岁。然后呢，那他就是吃西药，也会好哦。可是他吃了西药之后好，咳嗽8成之后，他就经过别人介绍就来我们医院。我说，那你这样好了，你干嘛来？他说我咳嗽虽然快好了，医生你只要帮我做后面2成的调理就好。但是他咳到肋骨断2根。那你说怎么会咳到这样呢？太用力。我们刚才讲腹肌很结实之外，他咳到他肋骨其实比小指头差不多那么细，他咳到肋骨断掉，在右侧肋骨断了2根，所以他来我们这边反而是用针灸，还有治疗后面的润肺化痰和过气，更让他下次或以后的过敏咳嗽不要这么的严重，咳那么久。那我就介绍大家几个穴道给大家，就是如果说你有在一个虚咳或是咳到捷运公车大家都受不了你翻白眼的时候，其实这几个咳嗽穴道还蛮好用的。第一个就是在你用围巾的地方，就是我们背后我们的第7颈椎还有第1胸椎有一个叫做大椎穴，你只要大椎穴它往左右2边各1指横幅的左右0.5公分，它有个叫定喘穴，你在这边用一些刺激按摩穴道方法，它可以让你放松，或是围巾围这个地方可以保持温暖，你的支气管也会放松，叫定喘穴还不错用。第二就是在手上，你就觉得说坐公车很挤，你没有办法咳得那么大声，或者在开会的时候，在大拇指往上的这一侧，我们在桡侧的地方，有从这边在横纹处有个叫尺泽穴，尺泽穴下面大概4指横幅3寸有个叫孔最穴，再来靠近大拇指横纹这边很简单找，有个叫太渊穴，都是属于我们的肺经的地方，对一个放松、止咳或夜间咳嗽睡不着觉都是非常好的建议给大家。那问一下徐医师哦，因为你是急诊室的医生哦，有的时候送到急诊的酷酷少的案例真的千奇百怪。遇过一个大概4岁多不到5岁的小朋友，那个来就不是咳嗽而已啊，他其实是想把一个东西咳出来，但是我们就一直听到急诊室里面一直有那哔哔哔的声音，他只要一用力咳就听到哔哔。
好，他是一个大概4岁的小朋友啊，把那个小朋友玩的那个 BB 的那个塑胶的 BB 器啊，然后吸到主要支气管里面去了。我们以为在咽喉，我们一开始觉得应该那么大一个东西，怎么可能会吸下去？对，可怕的就是我们请他嘴巴张开，上面去找不到，然后耳鼻喉科来用硬式支气管镜看。在底下，在那个就是声门的下方啊。那这个时候我们只好就大家所剩时间不多，因为它氧气浓度在掉，就想要么就是下面先做一个气切开口，对，然后上面去夹，要么就直接我们就是先给他，我们叫 pre-oxygenation， 就是先给他足够的大量氧气，就给他罩着氧气面罩，然后让他自己吸，好，然后让他先放松。然后之后我们就给他少量的镇静剂，就有点深度镇静麻醉，让他稍微睡着，然后一样从鼻子用支气管镜下去用夹的。对，还好后来我们在胸腔外科、耳鼻喉科、麻醉科、急诊室医师、急诊室来一堆人，然后好不容易把它夹出来。好，那他有气切一个伤口吗？没有气切。哦，对，原本我们最坏打算就是耳鼻喉科其实已经在旁边 prepare 好，就是准备上做气切。那问一下这个刘医师哦，还有一些人哦，一底酷酷少哦，就老是买一些成药，像在台湾哦，感冒糖浆啊，或者这个福差定啊，或者各式各样的热饮，像现在天气冷了，有些人还觉得热饮甜甜的喝很温暖很舒服，实际上喝多了也有可能哦，造成你的咳嗽的病情哦没有改善，反而加重。对，我们很容易买到咳嗽药水。而且我们知道台湾很多人是喝咳嗽药水成瘾的，因为它里面有可待因，它那个东西喝完是有点轻微的镇静，或者有点心快感，你会觉得很舒服，好像甚至有人每天晚上要喝1瓶哈才能睡觉。我碰一个案例是，那我们在中国一个大学一个教授哈，那个教授是这样子，他来找我们看，他咳嗽，他以前大概在大概咳了1、2月了哈。他来找我们是因为他也摸到一个脖子有一个淋巴结这样好像像一个贡丸一样，这样好像不太动。那问题是这样的，他来找我们的时候，他说：“我这边好像是怎么发炎肿了一颗东西。”然后他跟我们讲，他咳嗽咳了2、3个月了哈。然后我说要照个 X 光，一照上来，我一看到片子，我就几条皱纹就出来了。他看了也是有事吗？我说有事。他那个肺的一边就看到2颗肿瘤。而且那肿瘤来讲的话，看起来应该是大概有3到4个月，慢慢的变大哈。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可是我半年前的照是没问题。我说有的时候这个肿瘤哈，我们知道我们任何肿瘤切片是要看到那个细胞，有些是很恶的，有些是比较没那么恶的哈。这样我们有恶性来讲，分很多不同的恶性的肿瘤，你这可能是属于比较恶性的。后来我们再赶快请这个胸腔内科，他们去做这个支气管镜或切片，是一种叫鳞状上皮细胞癌哈。那这个东西赶快就去做手术哈。或听大家就是说，如果假设你其实半年以前照过一些检查 X 光，你觉得你的咳嗽就没问题，只是一般的过敏。还是要小心，那不要随便买成药吃。当然，如果说假设你吃1到2礼拜的药物吃完还是咳，还是请医生再 recheck 一次比较放心的。真的，那咳嗽有的时候很麻烦，而且你们家有2个小孩哦，有的时候过敏起来、犯起来也很麻烦。我妈妈身体健康，一点过敏源都没有，我也没有过敏，但是我生的小孩2个都过敏啊。我大女儿是气管，然后我2女儿是皮肤。只要天气冷，我小女儿就还好，她只要就是不要热，只要不要夏天。那我大女儿我就担心了，因为她只要天气一变化，然后她就会开始不舒服。然后她只要一吃一点冰的，她晚上就惨了，她晚上绝对没办法躺，因为她只要一躺下去，她就开始2只都鼻塞啊，真的哦，她就开始鼻塞，然后开始咳嗽，然后她是会咳到是会吐的。会把晚餐给咳到吐，这么严重？半夜他会哭得起来，说他好累，很想睡觉，可是他没有办法睡。然后想说气管，好像给他吃益生菌，可是益生菌你要长效吃，你要让他很明显立即的改善，其实你没有办法，因为你那是要长期的。因为我家住在半山腰然后我家旁边都是新建案，就是一直在盖房子，对，所以我根本没有办法开窗户。然后我那时候就开始寻找很多的空气清新剂。那问一下这个周太医哦，空气当中的某一些有毒物质，真的会影响到我们的咳嗽跟过敏吗？
老板是一个非常致命的有害物质，大家都知道。但是老板下班后就不会跟着你。但是空气中的有害物质真的是24小时的，有3大有害物质，真的很恐怖哎。第一个就是 PM2.5，我们说的一个霾害空污悬浮微粒，大概2.5多。然后你说它对于鼻腔啦、会咽喉或支气管过敏、气喘，皮肤会有伤害，这好像都是在呼吸道，是它还会再深入。为什么？它其实它的 PM2.5很特别，它是会非常容易，它太小了，它会非常容易跟我们的重金属结合，会跟我们环境荷尔蒙的多环芳香烃结合在一起。它就增加这个造我们细胞内脏的一个几率，所以其实有关于说为什么我们肥胖，为什么我们气喘，还有就是包括西医所谓的一个心状的粥状动脉硬化和斑块血液的斑块，甚至像它会跑到脑部会造成失智，都是因为 PM2.5。那再来就是所谓的我们说的一个叫甲醛，大家都知道甲醛其实它就是福马林，你会觉得甲醛好像是没有味道，它就是福马林，会用到，对，它会一个木作啦、建材还有壁纸。还有小朋友喜欢买的一个泡棉胶，还有玩具之类的，都是还有甲醛。那甲醛它本身是又没有什么味道，然后很小很小的 ppm， 我们就会闻进去，皮肤就过敏、泪流汪汪，皮肤很不舒服，还有呼吸道甚至肝肾的问题，还包括染色体异常，还有就是我们的一个过敏、肾功能的衰竭都会的。那再来就是你刚才说的一个，就是很一般的，但是也很恐怖、很重要，就是病毒的过敏源，包括像蟑螂须、蟑螂脚、老鼠的毛、宠物的毛，还有像壁癌，对不对？壁癌霉菌这东西过敏，这些东西都是属于环境、空气的3大有害物质。3年多前我刚搬新家，那因为家都已经装潢好了，就差刷油漆。我那时候就很怕刷油漆，然后我那时候还请那个油漆师傅讲说，你可以帮我涂那个油漆是没有味道的。可是怎么可能会没有味道？他说好，一定会，我帮你刷那个是没有味道的。然后我一住进去的时候，天哪！我们全家人就是睡觉睡到就是恶心、呕吐、反胃加头痛，这么夸张？我那时候做了很多功课，我就看到网络很多开箱文，什么这个除菌率就是 PM2.5 除菌率99.9%，我觉得那都是已经是空气清新机很普通的了。我想说到底有没有再强一点的？然后还有再加上我觉得。好像很好用，但外观真的有点台的，因为我们走在时代的尖端，我们必须选东西也要时尚一点。我真的找很久很久，终于让我在网络上找到一台。它除了可以就是 PM2.5除菌率99.9%之外，它可以除甲醛。哦，空气清新机就是这2台，一个是10瓶，这是10瓶的，这是20瓶的。哦。它除甲醛是可以除96.8%。哦，那我想说，天啊，这也太符合我了吧？因为我很少有看到空气清新机可以除甲醛的。我看到网络的示范，它的就是换那个滤网，非常非常的简单。怎么换？我现在换给大家看。好，其实你现在使用过后。跟冷气机一样，滤网像定期的清洁，一定都要定期的更换。很多爸爸妈妈想要买空气清新机的时候，会有一点深一口气的原因，是因为你买了这一台，因为空气清新机都很贵，你买完之后，你可能一辈子都要养它。哦，因为它可能半年，你如果每天使用，你半年之后，你就必须要换滤网。对。那个滤网都非常非常的贵，就是你在换滤网的时候会很心痛。可是这一台换滤网的时候，你心不会揪啊？为什么？因为它就是很亲民的价钱。那我给大家看，它拆的时候其实很简单，你只要这样子。而且我刚才是有开机的哦。对。小朋友如果不小心就是碰撞到它的时候，它马上就是一个关机状态。好。然后你就看到。这个跟一般的那个冷气都一样，对，所以你就这2个凸出来的，你就把它拔起来，然后就很好拆，就很好洗，你就是水洗冲洗就好了。你如果很脏的话，我会建议大家就是先用吸尘器稍微把它吸一吸，然后你再用你可能已经使用过的牙刷稍微刷了一下，你去晾就好了。它的滤网，它的那个活性炭，就是这一块，它的重量，你看。它很高，它的那个活性炭重量很高，然后它的那个粉状的活性炭的吸附力很强，因为它很厚，它非常的厚，然后你就是只要换这一个，然后它价钱很亲民。我们看到其他大厂牌的都是小小的，薄薄的，
然后为什么它可以吸附甲醛，然后这么多东西，就是因为它的中间这一个厚度，活性炭的厚度。对，所以它就很方便。你在就是装的时候就是很方便。它又长得又很时尚。问一下这个周太医甲醛对人体会有哪一些伤害？家里不管是粘着物啦、木作啦，或者漆料，其实你就很简单，你对这 PM 都不熟的话，你先把它从10到30画一条线。如果说你是一个，比方是境外的一个建材，比方东南亚的也好，或是其他不是台湾、日本、欧规的话，事实上大部分的一个检验都是在10到30以上，甚至到100、250。那你的一个咳嗽、胸闷、呼吸、哮喘，甚至眼睛有问题、肺部灼伤、肺水肿、眼睛不舒服、心悸、头痛、脾气不好，女儿。都是因为这些比较甲醛比较高的，台湾已经是跟欧规跟日本一样，一直趋近于往0.3跑了。所以事实上，如果你现在买到是低甲醛的台湾非常优秀建材，它都是在0.3以下。像甲醛它很特别，是0.1以上。你就会被刺激到，甚至诱发气喘、过敏、眼睛流泪。所以在其实家里的时候，0.1到0.3，其实台湾建材的选择是会对呼吸道过敏或老人或孕妇是比较好的选择。好，谢谢我们医生的分享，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po在年代 Much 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还有 LINE 的官方账号的主页。欢迎观众朋友扫描我们的 QR code 加入我们的 LINE 账号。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拜拜，谢谢。